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崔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们这儿这个飓风经过，你看这树倒了，给大家看一看现在我们这儿的情况哈。这还不算特别大，就从我们这儿经过，一会儿我给大家看看地图啊。这一棵这个大的木瓜树已经倒了，现在已经倒到这个房檐上面了，太重了。这个瓦幸好像还没砸裂。然后这一棵这个叫什么桂圆树啊，它已经摇摇欲坠了。我刚才把它支了一下，摇摇欲坠了。我要不支，现在已经倒了，已经歪了，已经。因为昨天下了一夜的雨，这个地啊已经非常的湿，所以这个很容易就连根拔起了。这边这个木瓜树也倒了。这边这个也倒了，这是我最喜欢吃的一棵这个木瓜树，也倒了。隔壁的垃圾桶也刮翻了。给大家看看我们现在的位置啊。现在这个是谷歌地图，现在屏幕右边那个小蓝点就是我所在的位置。飓风从我们旁边差不多有200公里吧，中心点离我们有200公里，还远着呢。其实从我们上面过，从那个 Tampa 那边，我们是在佛州的西边，挨着墨西哥湾的，离了有200公里，而且现在这个风都这么大的劲儿，不知道下午刮到那个上面的时候，他们当地人会怎么样？我估计是很严重吧，可能。我也是头一次经历这个飓风，还不是从我们这儿就是正好刮过，是从我们边上刮过。昨天把这个什么桌椅板凳呀都收起来了，以为这个经过了，已经刮过去了，谁知道今天才过来。我们对门河对岸那一户，现在连那个平常的那些沙发椅子现在还没搬出来，都搬屋里边了。对门那一户把那个外面平时清理得很干净，现在啥都看不见了，都清理完了。哎呀，树都刮倒了，就希望这一棵桂圆树别倒吧。这一棵桂圆树要倒了，太可惜了。所以这个劲儿好大呀，这个飓风。明天就过去了，这个看看今天夜里咋样吧。现在这还不到最厉害的时候，下午再看看。哎呀，又下雨了，赶快进屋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